在新系还能体验到全长80公里，以森林路和登山步道为主的日本也很少见的信越步道。新系线和长野县交界处耸立着海拔1000米左右的山脉，信越步道正为绵延在这山脊之上的山路。森林小道、湿原地带，还有从山顶一览无遗的景色，在这条路您能够尽情享受大自然的美景。走完全程需要6天左右，这是需要留宿在当地住宿设施的步行之旅。当然，也可以找导游带路，也有旅行团。所以，即使是第一次参加的人，也能十分尽兴。